在2天1夜兄弟旅行团第1天青城山旅程中，无钱穷游的6兄弟经受了种种艰难任务的挑战，最终成功登顶。在旅途中，兄弟们领略了青城山秀美的风光，品尝了道家特色美食，更遇到了许多可爱的人。你还多远啊？那里。经历了许多趣味横生的插曲，兄弟们相互协助，培养了初次搭档的默契，更重新认识了自己。希望这条情况。在接下来1天1夜的未知行程中，兄弟旅行团能否继续找寻到美景，享受到美食，探索出更有趣的旅行方式呢？他们能否战胜重重考验，完成公益任务呢？随着傍晚的到来，兄弟旅行团带着疲惫与幸福，继续前往下一站。昨天通过整个录影，就是确实很感动，大家做的效果都特别好。我们都真实感受，不是特别，是做效果。其实我们大家根本没力气做效果了，一点力气都没有了。能够把这个山爬上爬下来，我们的力气已经用的差不多了。这样天饿哦，我是累，我们1口饭都没吃，吃2口，饿死了。我以前有一个概念，就是认为就是说综艺节目就是大家说说而已，还是会让我们吃饭吧。我今天吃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半碗的方便面，然后的饭，你不错哎，对啊。对啊，真不错。然后到了最高那一点，他还在往上再爬上去，对，那个是让我们最感动，而且没有在摄像的一个状态，他上去，你这样的一个情况，这个人在精神上应该有一些问题。我告诉你我的心态，是因为我妈前1个礼拜来过，来这里，对，就来这里。不可能，但我觉得他不会爬到那边那么高。我想好做个孝顺的儿子，拍张照给他看，结果带相机，忘记带相机。康卡今天特别棒，特别棒，对，超乎我们所有人的想象。啊，谢谢。我们之前在怀疑，就是说安七炫会不会在语言上面有障碍，结果后来是我们5个有障碍，他太棒了。对啊，轰灯，而且他那个是有 mellow 的，有 mellow， 对。大红灯笼高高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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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红灯笼高高挂。原来他这真的。但我可以发表一下，因为我做综艺节目大概有30年的时间，这是我唯一一个录影第1天我就后悔的一个节目。哦，要吃饭，要休息。好 tired。哦，真的很累。来，心都后悔了。我蛮后悔。这是很美好的一个地方。那这个地方啊，就是说你来过1次以后，你就说你给我100万美金叫我再来，我是不可能会来。但是你给我100万美金，叫我说没有掉这一段回忆，我也是不愿卖给你。因为这个回忆是很美的。对，我们接下来就去都江堰，晚上就睡在那边。都江堰有去过吗？没有，都没有。没有。好吧，就当做人生的一个经验了，好吧？也是一个100万美金的地方吗？对。都江堰位于四川省都江堰市城西，距今已有2200多年历史，是全世界唯一沿用至今的古代水利工程，被誉为世界水利文化的鼻祖。2天1夜由999强力枇杷露和小儿止咳糖浆联合冠名播出，999枇杷露止咳很强力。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麦芽发酵的无酒精饮品娃哈哈格瓦斯助力2天1夜开启全新旅程。本栏目由够香够辣的好巴士豆腐干特约播出，好巴士的2天1夜即将开始。
兄弟旅行团此行的终点玉垒阁，坐落于都江堰景区玉垒山顶，东可观都江堰市全景，西可览都江堰市工程全貌，为古堰一大奇观。去捕捉。将有看齐绿的，超不齐的我们好不好？都没劲儿了。啊，有没有人知道都江堰是什么朝代建成的？然后我可以告诉你是哪一个工程师做的，李冰冰，李冰冰，李冰，对，李冰，一个冰，一个冰，一个冰。哦，这个地方是玉垒山山门，然后我们身后那个就是玉垒，这个很漂亮。然后这附近还有一个南桥，然后也是特别漂亮的地方，所以他们的夜景也是特别有特色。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都江堰最漂亮的地方，也是我们今天晚上睡觉服不服做游戏的地方。我们睡觉的环境是在哪里？也是在这个地方。就输的地方吗？输的要在这里，输的和赢的都在这里，都在这里。是这个，这个地方是在这。对。那输的跟赢的有什么分别？差别？赢的能够睡帐篷，输的只能睡在纸盒上。啊？是吗？哇，那跟 homeless 睡的那太惨了吧！我们接下来就进行我们第一个游戏，叫做一只青蛙跳下水。这个游戏只能角逐一个人出来，胜利者就可以享受帐篷的待遇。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。一只青蛙跳下水，挂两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六七。那我们自己试验一次好不好？我们试一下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要从循序渐进，很慢 ，slow motion。好，来 ，OK。One, two, three, four。青蛙跳啊，青蛙跳啊，一只青蛙跳下水。这个你们要加速，你们要练习到达到一定的速度。会，我们才能正式越来越加速，它跟高铁一样。再试一下，是这意思吗？好，准备，3、2、1，开始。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。用嘴巴说的游戏不太好。他 speed 快，哎，我们全部换位就好了，太快，全部换位置，因为已经有记忆点了，来，慢慢变快，还有用。好来，都换位置，换位置，因为他老划错，就没有那个整个 flow 就影响到你。哦，不是，大家都有记忆点了，来，好来吧。等一下，那你在我旁边我稳死啦。为什么？四眼田鸡。那我们要可以吗？我们要配弹两门哦。好，可以吗 ？OK。还要练习啊。这个练习那是要被弹两门的。对，很痛的。我们都记得。准备好了吗？对，这个练习吗？是练习啊，现在是练习。来，开始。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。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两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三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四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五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六七。8、9次，我就一直看着你的眼睛，我会死的啦。6我就会变7了吧？那个，准备好了吗？等一下，我可以扶着你的腰吗？
关系，不用怕。再来，站起来了，不用怕。是练习还是正式开始呢？练习。这里要好，换位置，对，被他害的，对，不，你没有人要去那边，好，好，好，你们练习开始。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一，两。信哥不要，信哥手下留情，信哥。宪哥的腰。哇，二郎神呐！仇恨就在于你们两个之间就好，不要再多一个。好，最后一次练还正式来，可是我这个位置我记下来了，我要不要换一个位置？换。6哦，7哦。跟刚刚有什么不一样？没。看你，我就对，那你这边哦，对，这种下降看你。好，准备，开始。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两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，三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呱，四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呱，呱，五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呱呱，呱，六呀六呀！我不适合玩那种这么幼稚的游戏嘛。青蛙跳，预备 ，1 2 3 go！ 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青蛙，哎，青蛙，哎，你瞧我吉他，两个人都喊青青。对，我的应该是对教的，对。 1 2 1 2 3 4， 好，青蛙跳啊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；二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；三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呱；四只青蛙跳下水呱呱呱；呱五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呱呱；呱六只青蛙跳下水，呱呱呱呱呱呱；七只青蛙跳下水呱呱呱呱呱呱呱；八只青，哎，换三，只，哎，换三，1 2 3 go！ 青蛙跳，青蛙跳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呱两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呱三只青蛙跳。他们以为他们赢了不得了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剩下两个人还没玩完我们这边就是败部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边自己也能玩。一只青蛙跳下水，呱，三只哇 Oh my god！对，那其实得第二是没有任何不重要的，对，一样是。第二就 mean nothing， 但是还有2个名额，对不对？还有2个游戏。第二名和倒数第一名是一样的。你们赢的
那一位就是睡帐篷。嗯，好，两位预备 ，1 2 3 4。青蛙叫，青蛙叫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一只青蛙跳下水，呱2哦，呱2哦，呱2哦。哦，so easy。哎呀，你是故意的吧？睡帐篷还剩下2个名额哦，但是不是一只青蛙跳下水的游戏来决定，是2只青蛙跳下水。不是，我们马上会准备一个青蛙跳的游戏。青蛙跳是有要求的，我们请我们的编导来示范一下，示范一下。蛙跳的时候要叫出青蛙的声音，呱。好，好可爱的青蛙，还有这样的，好娘啊！青蛙不第1轮游戏中淘汰的5位成员，以青蛙跳的形式跳至终点，并选择自己的箱子。选中放有枕头箱子的2位成员可入住帐篷，其他人就只能睡在纸壳上了。那我们接下来就玩这个蛙跳的游戏，由房主名来喊开始吧。1、2、3，开始！哇，好累哦，累！那2句结婚了，来快点！千万不要用爬了，千万不要用爬了。不要碰箱子，不要碰箱子。OK， 我们做经济人网，来自己面前的箱子。好，从安基线开始。我们可不可以换？当事人愿意可以换。你要跟谁换，宪哥？我跟你。好，换。张瑞，你会后悔。我知道我会后悔，大哥嘛，没办法。是吗？那如果你猜中不，你不就？我跟你换。又换？对。不要。我没那么傻。他不跟我换。你等一下。我跟你换。你还要跟我换，对不对？我不要跟你换。这个好面熟。所以最后换了我一个人是吗？好，我跟你换，真的吗，宪哥？真的，一句话 ，OK， 好吧，谢谢大哥。有没有都认了 ，OK， 好 ，OK。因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不可能连续2个枕头嘛。4个。哇！哦，哇！赶快！石头。不。马克对纸壳。这就定了。不要换。现在导演，我申请先开。我就不是你就是我。好，你先开。稍等。
3个人同时打开箱子。好，准备。所以要用头脑。本来站这是谁？是张瑞吗？本来是他，不是我，我是站那儿的。哎，那是我。这个好面熟。所以最后换了我一个人是吗？不，张瑞是张瑞，建哥张瑞我，然后子潇。建哥，把石头给我。同学们，抄家伙！你的这个砖头也不是完全没有作用哦。不要这样，你们要什么我都给你们。莲花棚。哎呀，这不是春香阁吗？张瑞啊，把这个3人房，争取把它改成6人房。那把它踹破不就是6人房了吗？不，但讲实在话，我蛮羡慕你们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开敞篷车。来，我们建我们的城堡。我们要搞得比他们更温馨。怎么可能？就围起来嘛，这样不就可以了吗？我们虽然没有他们那么软和舒适，但是我们够宽敞。真的是这样吗？真的就是倦。这样翻过来，压到底下，压住它。我们要这个东西干嘛呢？安全感嘛。什么安全感呢？这床头嘛。放到床上。你看我们床头，宪哥。啊，不好意思，这是立起来的。不好意思，刚踩到你们家的屋顶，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太凄惨了。晚上如果会热哈，还有这个。哦。哇，宪哥好舒服啊！你们起床的时候会有起床任务。哦。起床任务会直接决定你们早餐的待遇，所以说你们明天早上起床的时候一定要有一个心理准备。Good night, honey。叮。我的包。导演可不可以把灯关了？2天1夜由999强力枇杷露和小儿止咳糖浆联合冠名播出，999枇杷露止咳很强力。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麦芽发酵的无酒精饮品娃哈哈格瓦斯助力2天1夜开启全新旅程。本栏目由够香够辣的好巴士豆腐干特约播出，好巴士的2天1夜即将开始。蚊帐啊，有蚊帐。这样差不多。对，那得拿一个特别长的这个。哎，他们有，哎呦，哎，你看他们有蕾丝小屋哎。
啊，真的吗？对，他们真的在盖一个。哎，可不可以不要住离我们那么近啊？就一蚊帐嘛，什么蕾丝小屋。好，把电视快关过来，不然我们把这个宪哥。对啊，啊？已经睡得差不多了。是梦游吧，宪哥？啊？你在梦游是吗？该起床了是吧，宪哥？对啊，睡差不多，干嘛？还拿我的鞋子来垫着，像话吗？进来坐一下呗，宪哥，到我们家做客。完了。对啊，我去买吧。给他们去买下。35块，我买了一些饮料回来。35。这谁的歌啊？这么浪漫。你们两个喝一瓶，我跟宪哥。没有，喝了，你们喝。哇，你们还挺大口的，你们。竟然有蚊子，真的有蚊子。康塔睡了吗？没有蚊子，没有。康塔在干嘛？他睡了。哇，他睡蛮好的。多么悲情的一首歌。好想家呀，突然。对呀。想我的床。对呀。我们来听一首歌吧。你是东北的？对。东北哪里2点几。锦州啊。锦州是港口。对啊。我锦州没有烟台。啊。我爷爷是山东人。哎，这不是这版吧？生小孩吧。睡得很香的本来，然后你一回去睡啊。对啊。哇，你打呼超大声的 ，Oh my god！ 昨天是他在打呼。我跟你讲，他特别好笑，他特别逗，他最好笑。他说：“我来陪你们，说你们这么辛苦，我来陪你们一起睡。”后来一睡下去，就开始以声嘶力竭的打呼作为陪伴。我说：“这是上天下来整我的吗？”领航任务正式开始。
早一点。现在回答我的问题。83。什么东西啊？83、61、94、75。2天1夜爆笑出发！2天1夜，近年来连创韩国收视神话的公益旅游节目登陆四川卫视，韩国原创班底操刀制作，由全明星兄弟旅行团2天1夜爆笑出发！深入中国四川最美的地方，体验妙趣横生的无钱旅行，36小时无死角拍摄，记录扣人心弦的全程考验。兄弟旅行团旅行之际还将承担公益任务，身无分文的他们究竟会面对怎样的考验？无边美景里，究竟谁能在爆笑游戏环节中胜出？让我们一起开心出发！早一点。现在回答我的问题。83。什么东西啊？在不知情的条件下，正确回答出99乘法表问题的前3位成员将得到丰富的早餐奖励，答错者只能获得简易早餐。睡眼朦胧的6人能否猜出游戏目的？83。什么东西啊？啊？61、72、2、1，错。什么？75、35。对。什么？干嘛？这乘法口诀啊！我很厉害。94、3、2、1，错。9。考什么？7。哎，你没有看出我那是什么？学啊，白痴。92、18。对。OK。现在起床任务结束。站在这边的可以获得早餐，站在这边的可能获得一瓶营养快线。爸，真的，我们起床最早的。对呀，我没有，因为我不知道那是数学，我也说83，我说不对，我是82的。算了。好，接下来请进行享用你们的早餐。哎，热的，热的。叶儿粑是四川名小吃之一，分为甜咸2种口味，外裹新鲜绿色粑叶，口感细嫩，香甜润滑。说了半天了，是有巧的。这个是一个这是四川的特色美食，冻糕和叶儿粑。啊，油条和这个粑我们都可以分出来。但是要表演节目。表演节目。对。那我就表演一个昨天晚上最精彩的节目，也就是我们在节目中可能会反复放的一段，原 PD 打呼噜，好吧？它的频率是。
给吃的吧。这个月的。谦哥，谦哥，给吃的。看到唱首歌，我们把油条分出来好不好？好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一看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随便拿，很好。来，都是热的。不错，再拿一个吧，还要不要？好吃哦，真的好吃哦。弟兄们准备好了吗？好的。Good morning。来，把那个拿起来啊，准备出发了。1、2、3，2chân一列，方向出发。low。这个还 OK 吧？骨头里面有点酸酸的。你没拍过我，所以你不知道，我很难拍的。对。你知道为什么很难拍吗？等一下太像危险，不方便示范。为什么很难拍？因为拍着拍着。是吗？对，然后你是那种还变卡啊，变假啊？这是，可以吃饭了。哎，这是。可以吃吗？要回答问题是吧？不用回答问题，就吃就好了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吃了啊。真的？可以。这个是不是要搅拌一下？对的。哇，但是这颜色看起来口水直流哎。担担面是四川民间极为普遍，而且颇具特殊风味的一种著名小吃，因常有小贩挑担叫卖，由此得名。此面麻辣酸味突出，鲜而不腻，辣而不燥。那筷子不能拿短一点的吗？太长了，这是炸油条的筷子啊。吃得完吗？吃完2口吃完了，这么小一碗。哇靠，这么辣！对啊，我担心太辣吃不完怎么办？这个我来吃，没事，好辣。有辣椒不厉害。不要每次我要吃的时候你们就说好辣。哇。OK， 好，你们第一名。还有分明的。我还在慢慢吃啊，我怕吃太快了。你吃完了吗？吃完了。OK， 朱子佳第2名。哎，那再比，我帮你吃。你帮我？真的吗？这蛮好吃的。OK， 建哥第3名。蛮小一碗的。要吃完哦，要吃完。吃完给我，吃完给我。小一碗的。
哎呦，湖南人都觉得辣呗。OK， 按继续和马可出来。好，1、2、3、2、1。没有纸巾。OK， 好，6位艺人，红。刚才前3名吃完面条的人可以坐我们的扶梯上去。啊？我们3个可以坐电梯上啊。Are you sure？ 真的吗？是的。后3名只能从旁边的楼梯。哎呀，我的天公拜拜。老天爱笨小孩。2天夜爆笑哦，好舒服哦！我们连至少可以扶这边吧，对吧？哎，我们感觉你们没有那么讨厌。好过分的。我们要鼓励你们。加油！哎，要加一点速度哦。坐一下嘛，啊，要，哎，我们休息一下再吃，好累啊，我们休息一下再吃，哦，哎呦，舒服哦，好巴适，好巴适。哎呦哎呦。张瑞很 OK， 他体能真好，对啊。就可以改成2天不睡觉了。叫2天不睡。睡个2天用命。一般有这个标志的时候有游戏啊。对呀。是可以停下是吧？那我把这个拿走，不是随时都可以停一下？兄弟旅行团成员进行抢先报数，同时起立报数均淘汰，最后一个报数的也为淘汰。没有几个上电梯的 PK 出来，3个吗？3个。啊。我喊上开始以后，才进行游戏。对，就这样。那如果1这样可以吗？也可以。你过了一半，你至少在这里就要喊出来，你不能站到这3，这样不行。好，明白了明白了。开始吗？好，现在正式开始。好，开始。好，开始。好，好，我说好。2、3，2、3，4、5，4、5。我现在已经淘汰了吗？对啊。这一期我怎么了？这一期，呱。好，那你可以放假消息 ，OK 的。好，开始。好，1、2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4、4。这个。他站1、2、1、2、1、2。
哇！哦哇哦！我Oh my god！ 哎，你现在变成游戏之王了。我说是这一部的，谁跟你说的啦？别说了，又说了又。哇！1、2、3，两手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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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！跳下睡呱呱，2、哎呀！Oh my god！ 现在可以让小房子来做裁判。 OK， 哇，这个怕呀！预备开机，大家准备好了？预备开机，大家准备好了？准备好了？好。1、又剩3个。哦天哪！开始。1、2，晋级。现在剩下最后一个名额。开始。 1、2、3，没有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其实他就是反应迟钝。没有让步的哦。开始。 1、2。可以吗？可以。我发下命啊。你说。啊，没事。预备。开始。OK， 那么现在是宪哥、安基炫、房祖名乘坐电动机上楼。总算如愿以偿，不用走再爬楼梯了。我现在看到那楼梯，真的会害怕。别说了，我们上吧，先爬吧。 2天1夜Fashion版，爆笑出发！耶！哇，体力好了又上去。哎，曾经我也是走过电梯的人，那么高啊！好巴适的。哎，你那张瑞真是没话讲啊！哎，这个好啊，这好啊，就像别人拽着我一样啊。我现在就往后躺，你看，是别人拉着我上。是吗？哎呦！不是，出生出生儿。苏东坡是谁？苏东坡。哎，各位，垒什么龟人？哦，花掉了，上面。不，那个玉还有一长得有点像观音，有没有玉观音？有没有？因为造字就是也有象形嘛，象形啊，直视、形声、会意、转注、假注，对不对？所以象形有些形状是很像的，有鸟，其实它像一只鸟。啊，是。对，哎，我们要不要上去塔顶看看？好吧。好。
哇哦，所以它整个是这样，这个工程太可怕。对，是冲黄河的吗？好，这个剪掉算，当我没问过。都江堰。长江吧，条条大路是吗？长江，岷江是长江的支流，不要这样。对，对，掌声鼓励鼓励他。这一趟真的是太棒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在路上聊了很多，用100万跟我买这段回忆，对不对？我马上会卖给你，因为它值。谢谢我们这几位兄弟，对不对？真的很辛苦。这次从来没有试过在路边睡觉，而且还要跟2个，也就算2个还是男的。对，我们那个帐篷还是真的蛮巨星的，对不对？而且第一次有人在我隔壁打呼，我不能怎么样的。打呼我都没有说你放屁的事。还好。如果你韩国来的话，告诉我，我请客。我们去韩国都找你，好吧？那你到台北也可以找我。好吧，那我们要再次谢谢祖明，谢谢哥，对不对？他来真的给我们带来很多的快乐。游戏王，我们也希望这个未来你的事业能够把眼睛睁开一点，眼睛睁开一点。而且你很适合这样的节目，不如你就固定下来。我怕我的腿啊，都走吗？对呀，你看这种人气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希望你固定下来。因为这里边除了我游戏玩的好之外，就是你了。对，不管怎么样了，常回来就对了。谢谢。好不好？我们再次谢谢我们的好兄弟啊！谢谢。加油，谢谢。最要感谢的就是我们的观众朋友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下周同一时间继续回到我们的2天1夜爆笑出发，爆笑出发。选择很漂亮的地方，跟你起好人，太幸福了，谢谢，非常感谢你们，谢谢。很辛苦，但是我觉得越是辛苦呢，越能创造出很多美好的记忆。尤其我们在爬那个山的时候，我讲真心话，我应该是唯一一个曾经想要放弃过。那玩游戏的话，还不错，还好可以靠一点小聪明啊。但是要拼体力的话不行啊，我们里面有好几头猛兽，希望利用这个节目也顺便可以锻炼一下自己啊，让我们这个身心灵都得到非常好的一个成长。这几天让我最记忆犹新，或者说落下第一期的烙印是那个纸板。你让我做什么可以，你跑可以，让我跑，然后爬山干嘛可以，玩可以。但是我从小就没有睡过这样的，包括小的时候有时候地震呢，或者在外面躲，或者在外面玩啊，我也没睡过帐篷。然后也非常感谢2天1夜，不只是爆笑，而且非常有内涵的一个节目。这个节目其实除了爆笑，还有很多让人看到一些团结啊、兄弟情啊和感动的一些地方。还有就是睡地板，睡大通铺，大通铺都算不上，是真的睡一个广场上面啊，被2个大音箱给叫醒，我觉得这是我比较难忘的。首先要谢谢2天1夜，因为不是2天1夜的话呢，我是不会来到都江堰这边的。很开心，很多很好的、美好的回忆。现在想回去，我还是想要有机会可以再回到那一刻。那一刻是很痛苦，但是最后是快乐的。希望以后可以再参加2天1夜。这一趟的旅行其实10个字就可以概括：问道青城山，拜水都江堰。
是我第一次我们实现的纯游概念，就身上不带1分钱，完全是靠自己的双手和双脚一步一步的在旅途当中，不光是收获了疲惫、辛苦、汗水，同时有太多的开心、幸福和满足。整个剧组这一次其实真的像是完成了一场很大的战役，我们可以细细的回味，这真的是很大的财富。这段回忆真的是非常的终身难忘。那么也希望下一次能够有更多的机会，把这个更美好的风光景致带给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。呀，我爱2天1夜，Good job！ 2天1夜由999强力枇杷露和小儿止咳糖浆联合冠名播出。999枇杷露止咳很强力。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麦芽发酵的无酒精饮品娃哈哈格瓦斯，助力2天1夜开启全新旅程。本栏目由够香够辣的好巴士豆腐干特约播出。好巴士的2天1夜即将开始。感谢本栏目家具独家赞助商双虎家私名品对本节目的支持。全身都是伤，哪有怎